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 UP 主小峰。今天呢，保时捷给到我一台 Panamera GTS Sport Turismo， 我有读错吗？有没有读错了？其实不要紧，关键的是这台保时捷 Panamera GTS Sport Turismo 是一台旅行轿车。如果今天不来一场伟大而有意义的旅行，怎么对得起这台车呢？你是去野餐吧？既然郊游嘛，我还是叫上我一个经常跟他出去玩、经常出去野餐的一个朋友，因为一些工具啊、什么鬼的东西留在他的车上。我这台车呢，今天出去呢，更多是开着旅行车嘛，肯定要出去旅游一下，才享受得到在整个过程当中，知道这台车给我们的生活带来了哪一些不一样的地方。你知道吗？世界上有两种双离合变速箱，一种是保时捷的 PDK 跑得快，另外一种就是其他的。因为这个保时的 PDK 变速箱它耐操，就你可以无限的弹射，而且日常驾驶也会很流畅，就很平顺。平常驾驶就真的跟一台马力大一点的轿车没太多区别，只是说避震稍微硬一点点。然后轮胎嘛，没办法，后面的轮胎已经有超过30公分，就315这么宽了，稍微吵一点还是能够接受的哈。480匹的 V8 涡轮增压机器，开个运动排气哈。听到吗？这400匹 V8 的声浪特别绵密而厚实啊。大家知道哈，一台旅行轿车对于一个男人代表的是什么吗？有些喜欢车的男人呢，就最终的归宿是一台 MPV， 有些呢是一台旅行轿车。如果再终极一点，就是这样一台有性能的旅行轿车。因为特别是男人有家了之后啊，他对车的一个空间的需求其实是相当高的哈，无论是乘坐空间也好，行李箱空间也好，都看得特别重。很多人觉得买保时捷嘛，就一定需要一台911，就这才是一个男人最终极的一个梦想。但我站在一个有家庭男人的角度来说，我觉得像这台 Panamera GTS Sport Turismo 才真正的是一个男人最终的一个归宿。来看，这就是旅行车的好处，尾箱怎么凌乱都可以。旅行车有什么用？拉帐篷啊，这才是旅行车的用处，好不好？看多实用啊，地钉都不用打了。帐篷也搭完了，整个架势也拉好了，包括门还用了保时捷作为一个地钉的工具。其实每一次出来呢，都是就这么玩的，就我们去到哪里，会煮到哪里。有时候不会说一定要去多远的地方，就重点是嘛，跟家里人是一起的。因为你去旅游，重要的真的不是说要去哪里，重要的是跟哪些人一起去，还有开什么车一起去。哎呀，今天真的很冷啊！不过我们定了时间，就真的是要风雨不改的出行啊。有时候我们会发现就我们现在都有车嘛，就无论是我们买的是一台2厢小轿车，还是说我朋友的 SUV， 还是说我今天开的一台保时捷的一台旅行轿车也好，既然有了车，就要发挥它的一个出行价值。我们可以随随便便到周边城市走走啊，到周边的一些景点都有。其实真的发现出行的成本没有我们想象中的那么大。时间长也没有那么大，跟朋友聊天反而会给我们带来更多的欢乐，更多的一些有车以后生活给我们带来的价值。
真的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啊。